张先生23岁，来自河北萧瘦。王女士22岁，来自河北萧瘦。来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。你说的爱情要历经磨难是吧？磨难吗？太难了，太难了。恋爱多久了？大概1年了吧。怎么认识的呀？通过一次朋友聚会。啊、哦，谁追的谁呀、啊？我先追着他。追了多久啊？追了也就1个月左右吧。追的时候并不磨难是吧？对。啊，在一起了磨难了哈、啊。说说你是怎么磨难的？说说你是怎么考验他的，好不好？谁先说？就刚开始在一起的时候嘛。啊、嗯。他就表现得挺任性的，后来吧，越来对我是各种刁难啊，都刁难了啊。刚开始有些小脾气也挺正常的嘛，啊，可是后来不仅在我面前这样，在我父母面前也是一副天大地大他最大的样子。哦，您说事儿好不好啊？我们两个在同一家公司上班，我家呢离公司比较近，嗯，他是租的房子比较远。刚开始的时候呢，他就要求我每天接送他上下班啊，有时候赶上刮风天气下雨的时候，我就省去折腾的时间，把他带到我家住。每次他去我家的时候，我父母都是费尽周折，辛苦半天做一大桌子菜变成花样的。嗯，可他有时候可能不太合他胃口，他一口不带吃的。那我不想吃，非逼着我吃干嘛呀？我不想吃，在屋子里待着多好啊。不是，他们在吃饭，你在屋里待着，还是你坐在餐桌上陪着他们待着？那我在餐桌上我又不想吃，我坐在那儿筷子一动不动的更不好吧？还不如不去吃呢呀，对吧？那你就吃两口呗。我不想吃啊！毕竟老人家辛苦做了半天，对吧？那我就是不想吃。一点也不给我妈面子，让她怎么下台呀、啊？对吧？让她多为难呢。我就是不想吃，她非说我刁难她。啊，行。然后后来没有办法，我和我妈妈解释说她身体不舒服啊。然后后来加了点菜，给她端到屋子里，装着样子喂了我妈。那她吃没吃、啊？最后还是我吃了，她没吃。哦，还真有性格哈、啊，姑娘。你说她总和我妈对着干，吃一些吃不着的醋。啊，有一次周末我开车带我妈她两个出去买东西，我妈这个人呢平常容易晕车，然后我就说妈您开开窗户吧，通通风。嗯，然后当时她就又不乐意了，这为啥呀？那我那天早上就跟她说了，我昨晚没睡好，脖子落枕了，那大冬天的一开窗户，我脖子受风了多难受呀。哦，是是，你落枕了脖子不能受风，可是我妈也晕车呀，毕竟老人家，你不能照顾一下吗？你关心你妈我理解，那我呢，那我就不难受了是吗？你不能考虑考虑我吗？当时就吵得热火朝天的，我母亲为了不为难我，当时就说不用开了，不用开了啊。到最后还是没开嘛。那要是不是你妈在中间打圆场的话，这窗户就开了呀，那我脖子就该受风了，就难受了。啊，是你脖子受风，这个可能是我考虑不周到。然后还有一次，这事儿怎么就你考虑不周到了呢？因为她脖子落枕嘛，不能受风。妈妈那天还晕车吗？对，还是对，就跟我妈晕车了。哎呀，还有一次，等等，没完呢这事儿，笑得特别灿烂啊，胜利了哈、啊。我没有，就是落枕了，就是难受嘛。那老人家难受吗？那是他一开始跟我说什么要把我放在第一位置的。那你真把自己当第一了？你说这个可能是我考虑不周，他脖子落枕。还你考虑不周呢？劝你确实考虑不周，你往下说吧。我的天，来，你说我妈就有一次吃东西她都不乐意啊。我妈听他们老同事说、嗯、说现在年轻人都吃榴莲嘛，啊，吃榴莲闻着臭吃着香、啊、然后当时我就叫外卖订了一个啊，她当时就是又不满意了。谁不满意？我女朋友。不满意啥？妈宝男呀，他妈前脚说想吃后脚就埋，这不是妈宝男吗？这么听话，这听话不应该吗？前脚说想吃后脚就买了，我网上都说这妈宝男不能嫁，现在就这样，结婚以后怎么办呀？天天吵架还得。我怎么就妈宝男了呢？对吧？我买个榴莲，咱三个一起吃，这怎么能就能定义为妈宝男呢？你这不太无理取闹了吗？当时就跟你闹了？对，当时甩着脸子给我妈看，最后我妈也没吃。哎呀，还乐呢哈，真骄傲哈。我没有。你看这个男朋友给你拿的是吧？我这都没什么，然后有一次吧，还没什么的。啊，对，你那是没什么啊，接着说啊。有一次我们大家庭聚会，嗯，我带着女朋友一起去的，嗯，我有个表妹呢，从小关系就很好，嗯，然后这次见面呢，多聊了会儿，然后一回头介绍，这就拉着脸子。那换谁谁高兴啊？你把我晾在那儿跟你表妹聊得热火朝天的，你想过我没呀？我多尴尬呀！
然后来在饭庄吃饭，那么多家人长辈和他打招呼，他就低着头吃饭，也爱答不理的。你这样让我跟我妈多为难呢，多没面子呀。那你怎么没有考虑过我呢？你把我晾在那儿的时候呢，那我多尴尬呀。你都没有考虑我，为啥要顾及你的面子呢？是你带我去的吧？你就以我为中心就应该。哎呀，忍了，又忍了这次。然后还有一次更奇葩的是，莫名其妙就不开心生气。然后我怎么问怎么问也不告诉我为什么。然后后来他闹着情绪，连锤带打的，干啥？跟我说，昨天晚上做梦梦到我和别的女人在一起了，不要他了。啊！你好意思说？那不都是因为你平时对我关心不够吗？是是是，你要是多关心我一点，多爱我一点，我会做这样的梦吗？我当时气得都要炸了。那他要提出跟你分手好不好啊？行吗？可以吗？就最近吧，最近我父母和我说，说我们两个在一起时间也不短了，如果我说真的爱他喜欢他，就把日子定一下吧。啊，然后我说行，回头我和他一商量，我说什么时候让我见一下你的父母啊。嗯，可他呢当时都给我拒绝了，我心里真的太难受了。拒绝你啥呀？就不带你见呗。对对对。有理由吗？理由特别多，需要我经过他的种种磨难，种种考验。还要考验啥呀？肯定不行呗。你说我带你去见我父母了，那咱俩的事儿就定了80%了。爱情是需要经历磨难的，你还没有通过我层层关卡呢，要历经9981难才行。行行行，你看他现在经历了几难啊？你说我和他谈个恋爱，好像取经一样。你说，啥时候带人见你父母啊？因为我们俩就好了1年多嘛，我想就是再时间长一点儿，就打算再过1年半载这样的。是是是，那您今天来这儿干嘛呢？我就是想知道为啥。现在让我感觉我在他心里没那么重要。你觉得呢？我感觉也没什么呀。你今天为啥来啊？我就是觉得吧，我见了。好吧，来各位老师你们看看吧，这姑娘呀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我接着问你最后那句话，你说还要看他表现哪几点做不到最起码的孝顺和尊重老人，你可能在爱情当中永远得不到你想要的爱。姑娘，你觉得自己特好看是吗？特公主，所有人都得宠着你，对你好，都得惯着你。其实我对女孩子的看法很简单，我觉得一个女孩子时尚啊漂亮啊也没那么重要，甚至于有一些撒娇有一些任性也可以，但是一定要有最基本的善良和教养。一个姑娘要连一点最基本的教养都没有，你再好看我都觉得你是丑的。自我一点没什么，但不要自私。一个人如果连对自己男朋友的母亲都没有基本的谦逊尊重，这里面有什么爱？我根本看不出有什么爱，无非就是掠夺嘛，对吗？你们都得对我好，凭什么？姑娘，你身上究竟有什么样的资本，什么样的资格可以支撑你这样去伤害一个爱你的人？你有什么资格去伤害一个爱你的人的母亲呢？你今天站在台上还沾沾自喜，还觉得自己赢了，赢什么了呀？今天你可能还小还不懂，但等到10年20年之后你再来看今天，你会发现自己以前做过事情太丑了。我建议你回家好好想想，再来谈恋爱，好吧？就这样。我先不说女生了啊，我先说你男生。你就这样看你妈受欺负啊？啊，一个老人晕车，就为了一个年轻人落枕了，窗户都不能开。你怎么想的？你连起码父母的尊严都不能维护，你有什么资格去谈恋爱，成自己的家呢？你自己立不起来，害着你父母跟你一起受欺负，你难道不应该去反思啊？一个男生，一个男人做事就是要界限分明，孝顺父母是没有任何事情能够改变的，尤其是这种完全的听着让人都说不过去的欺负老人的这种事情，怎么能让它发生啊？所以你爸妈真应该好好的教训你一顿，
当做好那一桌子饭，这女朋友不给脸不吃的时候，把你也赶出去好了。你们自己去过日子吗？我做的饭你们不吃，自己做去，看看你们俩能过成什么日子，别赖在我家里。所以你真的如果通过这场录制感觉到了自己做的不妥的地方，做个好男儿，既要保护自己未来的妻子，又要维护父母的尊重，孝顺他们，这是一个男人该做的事。女生还没过门呢就踩在婆婆头上了，哪个婆婆敢让你进家门啊？我这个话也不是光说给你啊，我真的是劝所有的女孩子，想要在男朋友心中争自己和男朋友的妈妈谁重要，这都是一个特别傻的命题。你加倍的去爱男方的妈妈，换得的就是你男朋友对你加倍的爱，而你对男方妈妈的不孝顺，迟早这些不愉快还到你头上。所以做个好姑娘，做自己本本分分应该做的事儿，好吗？谢谢。其实一切都是必然的，他在家里父母一直是顺着自己的，他当然想找一个折腾自己的，要不然的话他的人生是无趣的。所以从他父母纵容他的那一天起，就注定了将来不光要受儿子的气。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六十秒。一开始是你跟我说不论什么事儿都会把我放在第一位的，说会为我上九天揽月下五洋捉鳖。你要是觉得我那样做不行，那我就不这样了呗。那毕竟是甜言蜜语嘛，可是现实毕竟是有些事情不能够做到的。可是你现在在我面前，在我母亲面前，真的你让我太为难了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坚持下去了。下五洋捉鳖，信呐？啊？哎呀，你是真聪明啊！现在让我们一起来打开君乐宝长知识了爱的记忆箱。去吧。手机啊，女生为什么把这手机当成记忆放在里头呢？那是一个手机壳，是用我们俩的一张照片啊定做的。那张照片是我们在海边拍的，当时他就跟我说，我一定会永远对你好的，如果哪天对你不好了，你就把我踢到海里去。这是当时你说的誓言，你还记得吗？行，你那个是什么呀？气死我了。这个呢，我希望他从鸡蛋里把这骨头拔出来，我感觉他现在对我的状态呢就像鸡蛋里挑骨头一样，各种为难我，刁难我，无理取闹。这还叫鸡蛋里挑骨头啊？我答应对你好不意味着你就有权利伤害我周边的所有人呢，这是个什么逻辑啊？行，你们俩就回去吧。哎呀，来，请关门啊！看他们俩的选择吧，请开门。哎，你以后能稍微尊重点长辈吗，孩子？有请小花童啊。谢谢啊。来，我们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吧，请见证。没有谁能把你降临身旁，你是我的真实天使，为我难度战，没有谁能去。来来，咱们干一件更有意义的事儿。姑娘，你先跟阿姨道个歉吧，你说阿姨我过去不懂事儿，做的不对，我以后改啊，好不好？要不然就是气出内伤了啊。
来来来来来。哎，也是以前是我不懂事儿，以后我不会再那样了。哦，行行行，这还好点。来来来来来，关起门来，他可以做你的一切。门打开还有外人的时候，保持正常的社交该有的东西，好吗，两位？哎呀，谢谢你们，请回吧。是我的。